三四，你讲阮的爱，大伫花花世界。有钱有势奈，梦醒无未来。我用一杯酒，饮落满腹的无奈。明知你的心无我的存在。你的对这来，敢是找真爱？今夜的飘萍，明日啥人会了解？你我拢是用酒骗目屎，留伫咧酒店内。敢是阮疗伤的所在？迷人的夜世界，敢是阮永远的舞台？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分享推荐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陈淑萍和陈随意老师这个演唱两个人合唱的《暂时的爱》。这首歌作词作曲是张燕青老师，这是2009年呢两位推出的新作至今呢一晃眼14年过去了我们可以在 MV 里头呢看到陈淑萍小姐出道时候的青涩的这个影像但是呢听她的声音一样的是那样的甜美好听这个是张燕青老师的作品。好，我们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介绍这首好听的歌曲这首合唱曲《暂时的爱》。这是一首 C 大调的歌曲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那速度呢是68，1、2、3、4，来我们来唱第一个小节来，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咪瑞哆啦，一起来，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咪瑞哆啦。你讲阮的爱，你有转音，请带进来。阮阮这个字念起来比较特别，请准备一个鼓，嘴巴尖尖的嘴型，鼓那你嘴巴要尖起来，要说鼓鼓，后面呢读一个问，阮阮鼓鼓读完了就读问阮这样子这个字呢才有完全的发完。那当然我们念这个字或者唱这个歌的时候没有这么慢，要快一点。你讲阮的爱大伫花花世界这个你这个转音带进来，阮要把它发正确来，你讲阮的爱大伫花花世界，哆瑞咪瑞哆瑞咪咪嗦咪瑞咪哆嗦啦，哆瑞咪瑞哆瑞咪咪嗦咪瑞咪嗦啦。有钱有钱，钱后面有2个转音，有钱有势奈，梦醒无未来，无只有1/4的这个3连音所以很快。后面呢还有一个这个1/4的3连音，无未来，后面呢这个也是一样梦醒无未来。来，有钱有势奈，梦醒无未来。前面这一句呢是陈淑萍小姐的演唱的接下来呢换陈随意先生的来，陈随意先生唱什么呢？拉嗦咪瑞哆哆啦，拉嗦咪瑞哆哆啦，
啦啦哆啦嗦咪瑞咪。同学有发现吗？梦起无未来，我用老师你不对呢，你这个我要高八度。对啦，同学我知道啦，可是因为我是女生嘛。那这首歌怎么样？男女合唱，那原本男生的调我来唱就已经高了，再何况呢？刚刚这一句是女生唱，没有问题。那这一句呢，男生高八度，如果我全部呢都要唱，这个正确的，你我用这杯酒，唱到后面可能就烧声了啊，没有开玩笑的啦，可能声音就不那么漂亮了。为什么？因为对我来说它太高了，所以呢。女同学呢，来要学这首歌的时候，跟我一样，你唱女生按照谱的高音来唱哈。来，你讲阮的爱，大地花花世界，有钱有塞奶，梦醒无未来。这可是碰到男生的时候呢，我第八度，我用这杯酒。啦嗦咪瑞哆哆啦，啦啦哆啦嗦咪瑞咪。我用这杯酒，啉到满腹的无奈，啉要闭口哈，啉到满腹的无奈，搁一摆来。我用这杯酒，啉到满腹的无奈。当然，如果男同学呢，你唱得上去，那你就请你按照谱的音高来唱，不要像我啊，我因为是女生，要唱男生的句子啊，所以我就第八度。我用这杯酒，啉到满腹的无奈。你就按照谱高音来唱了哈。那很抱歉，因为我是女生，我是第八度的啊。那男同学呢，请你用高音的地方来原唱原 key 来唱啊。那女同学呢，很抱歉，我们就第八度来练习啊。那我用这杯酒，啉到满腹的无奈。瑞咪嗦嗦啦嗦咪啦，嗦啦哆啦啦啦嗦啦。这边这杯跟这个的存在都是两头短，怎么样？咪跟哆短啊，拉跟嗦短，有没有？中间这个瑞跟这个拉长啊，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呢，咪瑞哆，咪瑞哆，咪瑞哆啊，这里拉拉嗦，拉拉嗦，这两个拉拉要靠近一点，因为它很短嘛。拉拉嗦拉，嗦拉哆拉，拉拉嗦拉，来，瑞咪1、2、3，瑞咪嗦嗦拉嗦咪拉，嗦拉哆拉，拉拉嗦拉。明知你的心无我的存在，明知你的心无我的存在。好，这个男生唱完，女生唱，我们又换成熟平了哈。那这个在一样，拉西哆瑞咪咪嗦咪瑞咪瑞哆拉。瑞咪瑞嗦嗦啦嗦咪，再一次咪咪嗦咪瑞咪瑞哆啦，停瑞咪瑞嗦嗦啦嗦咪。你的对家来，来有转音要带进来。你的对家来，敢是找真爱？你的对家来，敢是找真爱？啦啦啦啦嗦啦，我第八度对不对？再来换这个陈随意的哈，男生我唱，女生她唱比较高，所以我第八度来，啦啦啦啦嗦啦，啦啦哆哆啦嗦嗦啦嗦咪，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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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嗦啦。啦啦哆哆啦嗦嗦啦嗦咪，金夜的飘飘，这个金虽然我忘了注明是闭口音，但是大家看嘛，金夜对金夜，再来一次
今夜的这要闭口来，今夜的飘飘，停，明日啥人会了解？再一次，今夜的飘飘，明日啥人会了解？继续，瑞咪瑞瑞。咪瑞咪嗦啦嗦嗦哆啦，哎，这一句呢是合唱啊，你要唱低音啊，跟随陈水义唱低音，还是唱女生啊，唱高那个高上去都可以啊。来，瑞咪瑞，瑞咪咪瑞，咪瑞咪嗦啦嗦嗦哆啦，你我。拢是用酒骗目屎，骗有2个音啊，这个切分音3个音呢啊，骗有是前面的2个音，目还是后面的这个音，目骗目屎，骗目屎来，你我拢是用酒骗目屎，停，哎。这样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你讲阮的爱，住伫花花世界，有钱有屎奶，梦醒无未来。我用一杯酒，啉落满腹的无奈，明知你的心无我的存在，你的对这来，敢是找真爱？今夜的飘飘，明日啥人会了解？你我拢是用酒骗目屎。继续副歌。老热的酒店内，那多多那嗦咪诶，用酒。拢是用酒骗目屎，这个拉呢跟这个拉呢一样高哦。那但是男生我第8度对不对？再来换成随意嘛。拉哆哆拉嗦咪咪瑞咪咪嗦啦啦哆啦，再一次拉哆哆拉嗦咪咪瑞咪咪嗦啦啦哆啦，老热的酒店内。敢是阮疗伤的所在，所在所在啊，这个2头短中间长嘛，所以这个 a 的哦很短哦。老热的酒店内，敢是阮疗伤的所在？敢是闭口音，请注意哦。来换成那个陈淑萍，来我们要高上来8度哦。啦啦啦嗦啦嗦咪咪瑞咪咪嗦咪瑞瑞咪瑞哆啦，啦啦啦嗦啦嗦咪咪瑞咪咪嗦嗦咪瑞咪瑞哆啦，瑞有半拍，所以咪瑞哆瑞咪瑞哆瑞咪瑞哆瑞咪瑞哆，嗨，这个来我们唱歌词。迷人的呀世界，敢是阮永远的舞台？舞台，其实这3个音，我们只有第一个音呢用力一点点，后面这2个咪瑞轻轻的划过去哈，打一还要有转音带进来哈，所以这里很忙哈，所以你的核心一定要 hold 住啊，才那个有力气呢唱这么快的速度哈。来，我们美郎来。迷人的呀世界，敢是阮永远的舞台？迷人的呀世界，敢是阮永远的舞台？茫茫的你甲我，啦啦哆瑞瑞咪咪瑞咪瑞哆啦啦哆嗦啦嗦咪咪。啦啦哆瑞瑞咪咪瑞咪瑞哆啦啦哆啦啦哆嗦啦嗦咪咪，这个G 5喜呢是一个1拍，可是是4连音，原来是咪瑞哆咪瑞哆，哎，所以这个呢前面这个0要休息哈，所以这个茫茫的你甲我，只有是严死的心爱，这个
也很短哦哈，但是也是要停了哈，不然就会变成3连音了，对不对？好，来这里梆梆，1、2、3、4。梆梆你甲我，就是暂时的心爱。再一次，梆梆你甲我，就是暂时的心爱，心爱。这里还有个咪哦，请要注意。梆梆你甲我，就是暂时的心爱。好，来。换陈淑萍的嗦啦嗦咪瑞咪咪瑞咪咪咪，嗦啦嗦咪瑞咪咪瑞咪咪咪瑞咪瑞哆啦，嗦啦嗦咪瑞咪咪瑞咪咪咪瑞咪瑞哆啦。感情真两字，只有等最后才安排。感情真两字，只有到最后才安排。这个水呢，最后才安排。所以，这个最后呢，哈，这里有个转音，最后才安排哈，请要把这个转音带进来哈。感情真两字，只有等最后才安排。好，过来呢，又换陈随意啦，但是我们要怎么样？对，低8度来。瑞咪嗦嗦嗦啦啦哆哒，瑞咪嗦嗦嗦啦啦哆啦，再一次，瑞咪嗦嗦嗦啦啦哆啦，瑞咪嗦嗦嗦啦啦哆啦，希望天光也免问，希望天光也免问，这个希望只有半拍哦，来，我们这里这个。希望天光也唔免问，天光也唔免问，这两个呢，全都是两头短中间长的什么切分音。天光也只有3个音，3个字，可是也唔免呢，3个音只要唱2个字，唔免后面这个哆呢是免唔免这个免的尾音啊，免问请要唱出来哦，这个咬字要给它弄清楚了哈。还有呢，如果你觉得这个啦啦哆这个哆已经有点高了，那怎么办？核心 hold 住一下哈那个就会把它撑过去的哈，就会把它撑过去。来，我们继续，我们从这个副歌这里来带进来，啦哆哆啦嗦咪有没有来？老弟弟来酒店来，敢是阮疗伤的所在。再一次来，老弟弟酒店来，敢是阮疗伤的所在。迷人的夜世界，敢是阮永远的舞台。茫茫你甲我，就是暂时的心爱。感情真两字，只有等最后才安排。希望天光也免问，希望天光也免问这个希望就很低哦。希望天光也免问，re mi mi re do re mi re re mi re do re mi re re mi re do re mi， 你我的未来，你我的未来，我们从希望来。希望天光也免问，你我的未来，嗦啦嗦嗦咪，瑞咪嗦嗦啦啦哆哆啦，嗦啦嗦嗦咪，瑞咪嗦嗦啦啦哆哆啦。老师修蛋呢，这个瑞咪的前面又不是休止符，你为什么要对啦，同学，我为什么做这个？为了要提醒呢，免是后半拍，所以呢，这个烂怎么样？烂有这里1拍，这里又半拍，烂有1拍半哦，所以这个免呢是后半拍，烂
毋免约束明仔载哦，对对，咱毋免约束明仔载，明仔啊，这里还有明子明仔载，对不对？明仔这里还有一个啦，明仔载，明仔载，明仔载哦，这里还有一个啦，请要注意哦，来，你我。希望来从希望，这里例卦来接这个，因为男生在这边嘛。瑞咪嗦嗦嗦啦啦哆啦，瑞咪嗦嗦嗦啦啦哆啦，哎来希望。希望天光险免问，你我的未来，因为咱毋免约束明仔载。好，希望来。希望天光险免问，你我的未来，因为咱毋免约束明仔载，明仔载。哎，这里要记得来，还有这个哈，我们这希望。希望天光险免问，你我的未来。哎，后面这一句是男女合唱，因为咱毋免约束明仔载。停，接下来间奏4小节以后反复从哪里唱呢？我们看一下哦。第1小节，所以从头又要唱哈，然后呢又唱到毋免约束明仔，请跳下面。明仔战士，然后呢看到一个谁牛要接哪里呢？看，哦，的家要接副歌哦，所以第2遍呢。第1遍的明仔载呢有2小节，第2遍的明仔载只有1小节，然后就要接副歌哈。老日的9点来，对不对？然后又唱到这里，毋免约束明仔啊，看到一个秃扣打，这个乌龟是什么意思？秃扣打叫你去找乌龟啦，来往后面去找乌龟的洞。最后1小节，明仔载1、2、3、4。FINE 就结束了，所以这首歌呢要唱2遍半。第1遍我们刚刚唱完了，对不对？我们假设间奏4小节过了，来，我们来唱第2遍和后面的半遍。来，我们再来，你讲阮的爱来。你讲阮的爱，住伫花世界。有钱有塞奶，梦醒无未来。我用一杯酒，啉落满腹的无奈。明知你的心无我的存在，你会对这来，敢是找真爱？今夜的飘萍，明日啥人会了解？你我拢是用酒骗目屎，老日的9点来，敢是我疗伤的所在？迷人的夜世界，敢是阮永远的舞台？茫茫你甲我，就是暂时的心爱。感情真两字，只有等最后才安排。希望天光险免问，你我的未来，因为咱毋免约束明仔载。老日的9点来，敢是我疗伤的所在？迷人的夜世界，敢是阮永远的舞台？茫茫你甲我，就是暂时的心爱。感情真两字，只有等最后才安排。希望天光险免问，你我的未来，因为咱毋免约束明仔
再三四停。这首呢，陈随意和这个刚出道的陈淑萍两位合唱的《讲西爱》，到这里就告一个段落，就结束了哈。这首歌呢，总共要唱2遍半。第一遍从头唱到闽仔仔，间奏4小节，从头反复呢，又开始唱呢，又唱到闽仔，但是请要跳高帽子2哈，仔只有1小节哦，然后这个 say new say new 在哪里？副歌接着副歌，老咧咧酒店来，继续唱，又唱到哪里？又唱到个高帽子这个唔免约束来。闽仔来，请继续把这个高帽子1的这个在唱完就结束了这首歌呢这个闽仔然后就要跳到这里最后面，对不对？在就结束了这首歌2遍半这个大家可以到 YouTube 呢去看一下呢这个青涩的陈淑萍但是呢歌声一样的甜美好听。来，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